姐，这是啥物？我看一下吼。无啦，这无啥物啦，这是我叫可怜儿去替我找一包绣花图样双龙抢珠啊。双龙抢珠。一百个好图。啊，大哥啊，你若是有介意吼，你用个叫阮姐啊，甲你绣一百。听后恁两个若要成身的时阵哦，嘛通我用。不准你乱讲。殿下，龙主毋是伫咧宣调呢，你也毋赶紧去。嘿啊，咱紧行。无阮来去吼。应该去看一个啦。王统制如此的重心为国，实在使人心敬佩。不敢当，大娘甲做工，身在金邦，不忘大宋，实在真值得钦佩。气感。大娘，后日就是文良领兵得要出征，咱一定爱赶紧想办法，互王统制来甲文良讲伊的身世。文良自细伫咧金国长大，性情十分的急躁。万一若是有一个好歹，我要哪对得起王统制？大娘，事到如今，咱毋通阁顾虑遐尔真济，只要会当水陆殿下明白伊的身世，早日归降宋朝，就是算讲我王祖会死，我也心甘情愿。好，既然王统制你遮尔重心，老身了有啥物话通我讲？只要会当替着大人翁仔某报仇，我愿意拼命来相助王统制的一臂之力。多谢夫人。我有一个办法，毋知会用哩袂？明仔载就是金玉尊伫咧庆云宫伫要试验，将文武百官一定会赶去甲文良践行。迄个时阵，文良若倒转来，一定有8分的罪意啊！王去，国王率你移酒万杯，但愿你此期神酒，花出月归，得此临安，射日破敌。感谢父王，心里定效全力。殿下，阮正人来敬殿下，甲左将军一杯。啊，好，来。感谢各位。饮干。殿下，我无醉，人有一句话想要问你呢。你讲啊？左英敢有甲你讲过啥物？讲啥物？讲左英敢无甲你提起过我的代志？
这要哪有可能呢？我有见过伊，叫一定要甲你讲个清楚呢。你见过伊，啊你为什么会见过伊？这左英，你这个无守信用，我恨你。殿下，哎，为什么代志？明仔载还搁讲，你转去。殿下，你看你水到安尼，要哪会行？我扶你回房好。哎呀，免啦，免。殿下，你是安怎啦？我是你的未婚妻呢，敢讲我扶你回房，安尼也袂用的是？哎呀，婚事的代志，莫搁再讲起啊！我根本都袂娶你嘛。你讲什么？我讲我袂娶你，我因为我的心肝内只有什么？只有左英啊！安尼也是好，啊以后咱两个的代志就煞煞去。殿下，你是伫咧讲什么啦？唔只我带你来去看一个人，这个人伫咧等你行。啊，唔知。殿下，你较尊重的，你若安尼，我就袂爱插你。行。哦，好，好啊。小见殿下。哦，唔免，你哪会遮暗伫遮？文良啊，我想讲，你若转来一定会啉甲真醉。调工车可怜弟来这要讲故事互你听，通好甲你解酒。哦，我无爱听。可怜你也是转去。殿下，也毋过，人我真爱听呢。好好，用车你爱听。可怜你讲啊。是，殿下，想要讲的第一个故事就是这包是什么故事？做鹅斗工。哦，你讲啊。殿下。实在有影有遐尼好心，令人敬佩。英姐，你讲起真对，我听了后，我嘛真敬佩。想要讲的第二个故事，名叫做《万鸟归来》。这鸟的故事，伊哪会捌遮多啊？殿下，请听啦。
鸟啊也捌遮多代志啊。就是因为这只鸟会晓思念故国，所以才会叫做万鸟贵咯。那安尼看起来，你有搁比人较有良心哦。云姐，你是咧讲什么啊？无什么啦，殿下，来，请用茶啊。多谢英姐。啉酒就爱食茶。可能。啊，你所讲的第三个故事是？我要讲的第三个故事，就是吊死故里。二母，你为什么在哭啊？我是咧替着家去世的300姨口欢喜。着母林才做父15年，也毋过，伊总爱将杜案教家的代志，替因全家的人报仇。二母，这是人之常情，假使亲像伊丈母这款的地步，准做别人也会奋不顾身，杀杀报仇啊！也哪准是你咧？我假使若是我也会替全家报仇。可怜你，实在，啊，你的故事是讲煞袂？还阁有一段最精彩，名叫做《陆安州》。陆安州，二母，你是安怎？我人感觉无爽快，也无你踮遮听故事，我等下文床小憩一下，吼。二母，我请你回转来房间。啊，伊是二母人无爽快，要倒转去。那安尼，莫阁讲哦，我无爱听。无喏，殿下，故事是愈来愈精彩，你着爱听哦。我等下去。来呀，来遮听。不然你搁讲继续落去啊？听，我听。殿下，一个新枪炮人，你大上失败。
亲像是我的父。无毋对，16年前，龙主率领兵马50万，攻打陆安州。这位全身中箭而死的，就是陆安州节度使陆丁。上吊这个夫人，就是陆夫人谢氏。这个婴儿就是陆丁的囝陆公主。抱囡仔这位夫人，伊叫做尤氏，伊的翁婿叫做李敏，是陆丁的亲婿。又生一个囝，甲陆公主是同年同日同月生的，声破之时，伊写去家己的亲生囝，抱着陆公主逃走，真是一个奸诈无双的妓女子。了后有我父王对着我无？真不幸，落在哈维市的手中。什么？哈维市看到这个囡仔真亲像陆丁，本就要将伊杀死，也不过真加载龙主赶到位，看到这个囡仔相貌不凡，而且伊家己也未出妻，膝下无子，所以将伊收起来做义子。什么？是真实的，一字也无假。可能呢？现在你个公主今年几岁？事隔16年，陆公主当然是真。啊？迄个陆公主叫做什么名？你讲，伊叫做你讲，叫做什么？你讲。陆文良。